你先告诉我咋回事？你那车？我40百到50百调油，这不点这就好了。啊，不就这个感觉吗？好了，耦合器坏了哈。对，确定，稍微给点油好了哈。看吗？耦合器坏了哈。你平时开车脚法是不是老轻了？对呀。那就对了呗，那不坏你坏谁？车在慢慢行驶过程中，它会有一个耦合器需要锁止这个状态。你油门踩的轻，它就半锁和不锁的状态，长此以往把这个片磨损了。磨损完以后，车就会出现你这种现象，抖动，能明白吗？你想修什么？过两天家里一开的时候，那个机油喷到那个盖里，给那个活塞都弄坏了，换了一套活塞，换了点火线圈，换了一个废气阀。但是现在动力它也不好。这个车本来是最后给它送去报废了，不想修了。他们说这车就是整不了这个问题。谁说的？就怎么修都不好，不知道是怎么事儿。这车真是没清着，熄火。你这高压油泵坏了，一股汽油味儿，你闻，看着吗？对，它是这个油泵完了，油漏到这里边了，漏到发动机里了，所以你车机油和汽油合在一起，越跑越难受，润滑性不够。呀，山东来的，烟台吧，烟台那个晚上坐船过来的，就冲这车牌号，我跟你说，这太哇塞了啊！什么问题？你先告诉我。开起来有异响，我在我们那边找的话也没找到原因，开起来之后它有那种呼的声音。这车的前小传动轴坏掉了，这个慢慢松油门的时候，它会出来那种咔啦咔啦咔啦那种声音。小传动轴坏掉了吗？它有间隙。这车共振啊，对，共振，我都可以给你搞好。这全坏了吗？怕你看不清，我给你拍一下看看。这脚头已经不行了啊，你想拿电话放大一下就能看见了哈，球头又不行了啊。哎，强哥换手机了，挺贵吧？不贵，转转拿手手机还挺划算的。我这 iPhone 14 Pro 只要3500，比新机便宜了2000。看着挺新的，靠谱吧？放心吧，我研究过了，转转官方验的手机都经过多轮检验，比一般的二手更靠谱。而且转转不止有手机，联想小新 Air14也才1900多，买靠谱的二手，我推荐转转。哥们儿，你来一下，这车共振的原因在这儿。来看，全是就是这里边坏掉了，就这里边啊。对，然后你这车先需要怎么做呢？车咕咚咕咚响，这个哈，这个弯臂胶套不行了。我给你证明给你看哈。看看明白？就这咯吱响。这些东西最关键，这些影响到你舒适性。行啊，先放车 ，OK， 基本上就这些了。来，咱俩试一下。我有台那个20年那个 A6也是3.0，我就开这个车和我那个车的感觉差老了，我那个车哇哇的，就怕发动机这个动力不正常的。不是正常，油门踏板被你这个脚垫电死了，踩不下去，看不看？这是有劲儿的，动力是没问题的，把这脚垫拿刀片修改一下，踏板能踩下去。这怎么了？这个车我感觉就是有点往左跑偏。往左跑偏呢？对。啊，是往左拽方向。这车我感觉定位不差，回家我拿卷尺一量就出结果了。OK， 257，这车可不短的嘛，这边短呢，23个半。这边轴距短，所以往左拽。怎么了？早上打着火的时候，哪个车？这个。早上打着火的时候就抖，就是一个劲儿抖完再着。挂上地档。啊，你这车都修啥了？活塞换了，机器门清洗了，喷油嘴也换了。好了，你这车是气门间隙太小了，气门间隙小，对，太小了。你看凯美瑞天天在那道上跑没有问题，当它抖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你想修的时候老麻烦了。喷油嘴、喷油量我打一下没有问题。好了，把这个盖打开，重新调气门间隙就能解决，就这么点事儿。自轮到你了，大哥。对，我这车啊，必须个劲儿，这一嘎叽。来，我看一下，有这个问题吗？你就得需要保养一下。需要保养什么东西？踏板前面有一个，这不真空处理的吗？前面有一个钉子，钉子地方有油缝，这地方油没有了，它需要打上油就解决了。你上我厂房那边去干吧。老板好了，赶紧走。有没有费用？没有，赶紧走。好的了。不倒车啊，那上面感觉前面倒车哈，就感觉前面像得劲那种事儿。哈，问题就在这儿，在这磨哈，看着吗？看着没？啊，看着。就这儿。看着。是不是？就这么点问题，来一个撬棍就搞定，来。好，换车，老师。哎呀妈，忘了，3元被换了。你看，忘了。3元是我换的。
我原先上面堵了，堵了不要紧，可以修啊，兄弟，你别换那旧的呢。再过去吧。啊，你看这来，这就好事儿了。你看啊，拿来出来，原车也糊，就是因为原车糊我才换的。拿来，别讲那个，我给你洗一下，装上就好。是吗？就这么简单？对，就这么简单。在家里啊，在家啊去拿来。低速晃悠啊！对，前两天搁高速上还转了一下油。你从哪过来的？我是搁威海过来的，威海呀，好多块是站站30迈吧，1000来转，1000来转，叼着油走。还有什么问题？倒车有时候有一冲油它就灭火，有的时候好，像穿白气儿。好，这2个问题是一个问题啊，是一个问题。对啊，回家就给你秒掉。我这什么节气门啊什么都弄了，反正没缓解。他看这方向不对，努力白费。我这能上段子吧？必须让你上段子。对，我大老远来的，我上个段子。我明天刷的时候就看到我。把这个阀买一个，一样家有现货吗？来了，好，装上，熄火，装上就 OK。